的妖娆。女儿心事又有谁知晓，问天无语月儿笑，花月相望人寂寥，痴情人得不到也忘不掉。深情无以报，这一世风雪路途遥，相濡以沫是骄傲，来世再相约，请将花朵记得再相约，听见花朵记得我，到底是一世的情未了。都怪我，昨天晚上我就听到风声了，我以为小打小闹，谁知道出这么大的事儿。早知如此，我就应该打上一卦。看了卦象，我就知道该怎么对付了呀。命中注定，吴家当走此劫呀。大夫怎么说？大夫说夫人气急攻心，没有大碍。转告夫人，安心休养，善后有我。好的。赵大人。夫人。赵大人。吴小姐。吴小姐，拜托你好好照顾夫人。为何没能砸死他呢？虽然周莹的伤势不重，但机器之布局据说全毁了。那这么说，吴家这几年挣的钱全赔进去了？是。老天爷总算开眼了。唉，吴家也真是命运多舛呀。董老板，这是上一季的红利。沈老板，喂，其实今天我来找你另有要事。啊，请说。明天你去找几个相熟的士绅，
到巡抚衙门那里去请愿，请愿书我都写好了，你到时候亲自誊写一张即可。杜老板，此事能否另找他人？沈老板，你有什么不方便的吗？这些职户砸人机器，毁人财物，确实有点过分。你现在要我把他们尊为义士，我也说不出口。更何况，这机器织布局也算是利国利民了。我跟你说句实话，这机器织布局到底是祸国殃民也好，利国利民也好，一点都不重要。对你我来说，贝勒爷才是最重要的。而现在对贝勒爷来说，最重要的是要把赵白石撵出陕西。杜老板，我一介商人，就不用掺和这事儿了吧？你以为你只是一介商人？难道不是？沈思海，我说你怎么越来越糊涂了？你首先是贝勒爷的人，其次才是商人。我什么时候成贝勒爷的人了？我们沈家跟你们不就是合股的关系吗？你在户部接每个订单的时候，啊，你的货能够在各省通行无阻的时候，你去卖那些人家卖不了的货的时候，你可从来没有否认过你是贝勒爷的人。杜老板，您误会了，这我的意思是，我就好好做我的生意，给贝勒爷多挣点钱，尽我商人的本分。至于那些大人们的争斗，我够不着啊，我。好，你要是实在不方便，我另请他人。杜老板，多谢你体谅。不过沈老板，我给你透个风啊，贝勒爷这次可是铁了心的，要以机器织布局祸害民意为由，狠狠打压赵白石，所以他那一党人最后都会被严办。这幸亏我提前退股了。是啊，所以当初我劝你着眼大局，也就是这个缘故啊。对对对对，不过我听说机器织布局被砸的时候，二少爷可是拼了命的在帮赵白石。没有，小儿一向行事荒唐，但是他绝对不会站在赵白石那边的。是吗？嗯。那我怎么听说二少爷还为此受了伤呢？这也是荒唐之举，这是误会，都是误会。误会啊！当年吴蔚文背后的靠山，跟贝勒爷也是有点误会。是杜老板，这请愿书我再看看。沈老板，您现在又方便了？少爷的底子还是不错的。要紧吗？好好静养吧。啊，谢谢大夫。夫人，
你跑去机器织布局做什么？你是在帮那个寡妇呢，还是帮赵白石？我是在帮大家。 很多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么简单的。起初，你不是也觉得建机器织布局是好事吗？如果不是杜明礼在中间使坏，我们早就是机器织布局的大股东。 这次织布局被砸，是不是也是杜明礼在中间挑唆？你老老实实做点生意不行吗？为什么非要管这些闲事？你知不知道你在机器织布局的所作所为，差点又惹出祸来了？我做的事情，是所有有良心的人都要做的。 断了根肋骨，本系没有伤及心肺，断了肋骨，哎呦，这肋骨，这怎么好了？刚睡着，不是，怎么会搞成这个样子？还不是为了那个寡妇？娘，真是不能再拖了，星儿为她都伤成这样了，要是再拖下去，只怕连命都没了。 这事儿我来办。给沈少爷诊治的大夫说，少则半月，多则一月，就可痊愈。我知道了，你先出去吧。好。陈杏儿，帮我去拿件出门的衣裳。 你要去哪儿？我要去看看沈少爷。福来不都说没事了吗？可我还是放心不下。可是，你这么去不好。他是为了救我才受的伤，于情于理，我都应该去探望。可是少奶奶，不管那么多了，去拿衣服吧。少奶奶，少奶奶，不好了，沈家老太太打上门来了。 老夫人，里面请。不用了，谁是周莹？我们老夫人有话说。怎么了，娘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就是那寡妇呀？是我。老夫人，请。
果然是副狐狸精模样。我正告你，从今天起，断了你那些痴心妄想。我们沈星仪不管在外面多么的荒唐，可娶进我们沈家的，只能是名门望族的黄花闺女。什么人？谁敢进我们老夫人？敢在东院撒野！来人，把他们都撵出去！ 谁敢动？撵出去！谁敢动？看清楚了，这是什么？皇上亲赐的二品诰封。哼，谁敢碰我一下，我就告他骚扰朝廷命妇，让你们大官司坐牢去。就你这么个。 残花败柳的淫贱货色，竟敢勾引我家孙子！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我们沈家清清白白，不像吴家东院这般藏污纳垢；我们沈心怡堂堂正正，不像吴平那样贪财好色。 刚刚听老夫人房里的刘妈说，老夫人刚刚去了吴家东院，把周英给臭骂了一顿，自己也被气晕了。你要干嘛？少爷，没事。奶奶。 奶奶，二少爷，二少爷，您别急，药已经灌下去了。。没事吧？我骂了她，我骂了那个女人。她要是有个脸，我会再纠缠你。
韩夫人，你进去劝劝他吧。没事的，你让他哭一会儿吧。别担心，哭够了。我已经听说了，喘得那么快，干得漂亮，可是不够狠。把一个二品夫人气晕过去，这还不够。 现在沈星怡是沈家唯一的独苗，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就不跟他们闹，牢牢缠住沈星怡不放，搅得他们家天翻地覆，这个才是最好的报复。这种事情我干不出来。你怕什么呢？现在吴家上上下下谁也管不了你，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啊！我就不想怎样。 我问你，你现在对沈星怡一点意思都没有吗？你姐姐我阅人无数的眼光，你别看那沈星怡天天嘻嘻哈哈，其实她是个非常靠得住的男人。要不是这样子，我当初也不会想跟她从良啊。还有，她对你那点意思。 我在山寨的时候就看出来了，我和他只是朋友。我知道现在是朋友，所以我才跟你说，那老太婆现在一闹，整个泾阳都知道了。到时候你们俩没闹出点什么来的话，白担一个虚名，多不划算呢。少奶奶，有小厮来报，沈家二少爷沈星怡求见。啊，送上门来了。 快点！快点啊！这当口怎么又来了？兴许是来道歉的。夫人，是沈家二少爷吗？是夫人，赶他走。好。等等，少奶奶。 请沈少爷到花厅。是，少奶奶，请他进来。你还嫌今日之事不够丢人啊？今日之事，也该做个了断。我跟你一起去。你别忘了我刚才跟你说的啊。 请叫我夫人。你还好吗？你来找我有事吗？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跟我说？
这是我的生辰八字，沈少爷，您拿这个来干什么？我是来给我自己提亲的。 事情不够乱，我知道，在你心中，你只把我当做朋友，从来都没有想过要嫁给我。我今天来也不求结果，我只是想告诉你，我对你是真心的，我对你的诚意不比托尔丹少。 不管我家里人什么态度，我这辈子一定要娶到你为妻。你拒绝图尔丹的时候说过，你说你的心已经随着吴平一起埋入了黄土。那么我告诉你，我这也有一颗心，我把我这颗心给你。 出什么事了？急忙把我们叫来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四爷，稍安勿躁。大嫂，这唱的哪出啊？我也不知道。
今日吴家有些家务事需要料理，特地请你来做个见证，劳烦你了。举手之劳而已。吴家列祖列宗在上，吴家第五代孙媳周氏在此郑重发誓，生生世世绝不改嫁，生是吴家的人，死是吴家的鬼，若有违背，打入十八层地狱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早该如此。沈少爷，我刚才发的誓，你都听到了吧？你请回吧。像情愿的不舍，转身别过，此情奈何，太多繁华写了难舍。一厢情愿的不舍，转身别过，此情奈何，潇潇烟波寻他落。点点星辰梦里了，脸上沉吟羞涩，一蓑烟雨向清澈，怀念中带着不舍，将泪沉吟侧半间，翻过曲终罢了，四野萧瑟，你和我。像情愿的不舍，转身别过，此情奈何，太多繁华写了难舍。一厢情愿的不舍，转身别过，此情奈何，潇潇烟波寻他落。点点星辰君几思，几思即可，千里自负，譬如尘垢既去则镜自明，瓦砾既扫则室自清。鼎兄，往下。易小姐，韩先生，您是来找少奶奶吗？我是特地来找你的。找我？你还记得，当
当年你错把我当成少奶奶绑走那件事儿吗？接的。后来，赵大人奋不顾身从你手上把我救下。当时，他有没有说什么？他好像说放下夫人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现在，我正式将吴家大当家的位置交还给你。二叔、四叔，你们放心，我一定带着我们吴家做更大的生意。挣更多的银子。这徽班一职，我也转交给你。谢谢二叔。那我现在就以吴家大当家和姬妻织布局会办的身份，恳请大家考虑重建姬妻织布局。啥？哎，周莹啊，这伤疤还没好呢，你就忘了疼了？这杨姬妻千万不能再碰了。四叔，姬妻织布局试机那天，你也亲眼看到了，就一眨眼的功夫。300文的棉花就变成了1两银子的洋布，这生意都不做，那我们还做什么呀？哎呦，20万两银子已经赔得血本无归了，你怎么还不吸取教训呢？正因为我们已经亏了20万两银子，所以更要重建姬妻织布局，因为只有姬妻织布局，才能让我们在最短的时间里挽回损失。我不同意。二叔，你说句话。周莹啊，是一堂大印在你的手里，你想怎么做都行，但我不参加。哎，二哥，
现在，我向你提出申请，退出吴氏布业。二叔，你这是要退股吗？这次机器织布局被砸，我们三院的损失都很惨重。现在我很后悔，如果我当初阻止你入股，就不会有今天。当然我知道后悔没用，但是我们西院仅存的这点家底，我一定要守住，不能再由着你再去折腾。郑勇，我跟你说啊，其实二哥要不拦着我们早退股了啊。现在既然二哥他们西院不跟你们合股了，那我们庄儿也就退了。周莹啊，你放心，以前亏的那些银子我不怪你，因为你对我们吴家也是实心实意，但是我不会再跟着你了。了我发现，你从未。